好，我知道了。这回给我带了什么好吃的？你来衍虚天宫当差也有段时日了，如今又在战事，怎么还如此好吃懒做，不思进取？止息副长是此次前来，是因仙魔之战急需法器疗伤。你平日时常跟随在帝君身侧，应该熟悉法器的存放，便由你来指引吧。嗯，好的。算了，知道你贵人多忘事。虽然你没有给我准备吃的，我给你准备惊喜了呢。你好久都没来看我，这份惊喜都要蒙尘了。我是你姐姐，也是妙法阁的副掌事。我想要什么东西，会凭自己的能力拿到。一炷香之后，伤兵就要送到天医馆了，快些把正事办了吧。好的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不知道是这么性命攸关的事情。那我现在带你去寻法器，走。还差赤云鼎和缠金缎。这两个法器我平日连面都没有见过，范归君也从未提起过。姐，你确定是在衍虚天宫吗？妙法阁登记造册从未有误，是你自己办事怠慢，不熟悉宫中的物件。失去了一半根茎，果然元气大损，修为丧失近半，这气力也减损不少。还是我姐厉害。你这样毛手毛脚，得多摔个几次才懂得小心。先玄仓，后天机，是不是按照我上次跟你说的回去练习了？威力是不是大增？还不夸夸我？小寒经这种高阶仙法，我是因妙法阁职务所需才去学习的。你是负责打扫的仙士，宫中的物品摆件都搞不清楚，反而去钻研这些，也太本末倒置了。没有了，我只是在抄那个仙法的时候，我觉得里面有刊物。帝君让你去抄录典籍，不是让你去偷学的。仙界上下有序，理应各司其职，否则便是僭越。创世之战中，帝尊为救活上古遗族血鹰，以新月刃剜肉喂鹰，血鹰一族得以保存，而帝尊却留下了永不愈合的剜月形伤痕。他们的所作所为，你能做到吗？大战之中，你能活得如此安逸，是因为有上神以自己的血肉守护着仙界的和平。开战以来，我向战场上输送法器和丹药，未有一刻停歇过。而你还像往常一样好吃懒做，连自己的分内之事都做不好。我其实没有偷懒，只是那些法器经久不用，我实在是不熟悉。你不需要和我说这些，你已经长大了，自己该做什么心里清楚。我要带着这些法器回天医馆复命了。姐，颜淡也真是聪明伶俐，上次从那儿借的典籍我怎么都学不会，可是他一学就会。颜淡啊，那当然啦，颜淡比他那个姐姐芷溪强多了。你们少在这议论是非，他是他，我是我，不需要比较。
怎么样，胜了吗？那你们为何这副神情？因为这场胜利代价太大了。创世之战以来，上仙上神之列，从未有过如此惨重的折损。那应元帝君呢？我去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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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那岂不是出征的上神，除了应元君外，无一生还？连祭都星君也不幸阵亡啊！不仅如此，连4大神器都在决战之时陨落。死去的天兵天将，足有8万人之多。天兵送应元君回来时，还说战事一切顺利，怎么会这样？帝君，帝君！3大帝君呐，魂琴他们在哪儿？帝君，战事已经结束了，至少结果是好的呀。您现在唯一要做的就是保全您自己的身体。您一旦伤心动气的话，这毒性必会扩散的越来越快啊！回答我的问题，我离开之前，魔界已经被剿灭，为什么还有那么多的伤亡？还是说你们在目传战况？这火毒攻心，帝君怕是要入邪了。回答我的问题，说！战况已经传遍仙界，帝尊也已经下了明示，据说是邪神玄香，这3大帝君和基督星君不备，将大军引入了魔像之中。燕儿，帝君，我不该走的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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帝君，你不能再伤心动气了！别放我！帝君病发了，快去禀报帝尊！仙魔之战，死伤惨重。昔日枕兵卧马，同生共死，今唯我独活，苟且偷生。应元承蒙厚恩，统领此战，竟一叶障目，使战局混沌。岂有面目再行走于9重天之上？毒发入骨，此乃天惩，何该承受？绝无因我残躯祸害仙界之理。今自远离，回馈无敌，唯愿帝尊安乐，勿恤，勿念，应元。这火毒，当真无解吗？南岳，我们拼尽全力，也只能让帝君减少痛苦，延缓时日。只是帝君哀痛过甚，不愿医治。应渊的性子向来坚决，如今悲愤自责，如果强行把他带回，恐怕他会自戕谢罪。可是毕竟胜了，诛仙面前也应有个说法。如若应渊帝君身中火毒之事传出去，只怕各界又生异动。遥知盛宴将至，妖魔冥3界损伤惨重，还需帝尊重拟6界秩序。
应元君伤势已愈，只因太过苛责己身，下界云游，尽兴便返。明白。至于这6界嘛，如今9重天除了吾与应渊之外，上神皆已陨灭，神界如同虚设。从今日起，神界与仙界合成为天界。冥界已在战中夷为平地，不复存在。魔界数次冒犯天威，此次更是掀起兵乱，谋反忤逆，一律打入叶望川生死场中，永世不得离开。妖族地界、魔界设战领地，皆化至凡间，统称为凡界。战火纷飞的6界已成过往，从今以后，只有天、凡、魔3界。天界雄威，恩师麾下，一族一界，焉敢不从？地存英明，3界永宁；地存英明，3界永宁。你们这是在做什么？这是天医馆不让我们去探伤，河宫仙师心里忧急，只能将这仙灵挂上，寄托祝福。帝君若是能听到延续天宫传来的铃声，便知我们的心意。颜淡，你也挂一个吧。帝君到底是受了什么伤？他什么时候才能回来？天医说，帝君伤势关乎3界安宁，除了帝尊，其他人无权知晓。可我们不是其他人，我们受他照拂，与他朝夕相处，同喜共悲。如今他在天医馆，难道我们去上个药、去递个茶的资格都没有吗？若突发入骨，神之界亡，与妖魔又有何异？3界与我同入掌中之物，如今就连一丧命之处都难以寻觉。褪色的回忆是月落如霜，满地碎木枯黄，会走出一滴泪吞海银浪，执迷于遗忘。走到从此天各一方，走到你乡，回过头为我生遗忘。催眠的缘分在暗夜里藏，青子落晚香，寂寞的汤烫出思念的伤。应元君，颜淡，洗尽纤尘仍有你依稀模样，轮转中为思念疯长。帝君小人，你快点回来吧。等你回来以后，我去找你拍把片，到时候我故意输给你，让你开心，好不好？还有你的批封我还没有还呢，我写的信马上就要开演了，你答应过我的，你一定会回来看的。你是帝君，你不能食言。你是繁华人间一场落花风，平添一池落花中，看破红尘的烟火，
色不敢浓，梦中有两人与共。与君别后，一生我下春与秋。燕丹，对不起，今日若与你相认回宫，来日命丧了，你更要伤心。日后世上再无亲离帝君应援，无人能护你了。肝肝再开人厮守。我是偃虚天宫的仙师颜淡，我知道帝尊已经下旨，不允许天医泄露帝君的半点伤情，可我愿意入天医馆，在帝君身边侍疾，麻烦您传达一声，帝君知道以后肯定会答应的。侍疾治伤，是我天医馆各医官的职责，何须假借你手？回吧，若有消息，帝尊自会下旨告知。帝君回天以后，我们既见不到他，也不知道他的伤势如何。偃虚天宫和宫仙士心急如焚，哪怕今日抗旨不遵，我也要见他一面。你来晚了，应渊帝君刚辞别了帝尊，下界散心去了。如今各宫的仙君也已陆续回宫，没空搭理你。什么意思？你把话说明白啊！仙君，北冥仙君也回来了，他也在战场，一定知道应渊君的伤势。颜淡，你愣着干嘛呀？快去请天医！好，不必了。随军天医早已做了论断，就算是勉力开出药方，只能使他的痛苦更加久而已。仙君不是驾驭仙兽，只是在后方指挥吗？他怎么会伤成这样？他们中了魔军的埋伏，本帅赶到之时，仙君早已没了仙灵，受了魔界的噬魂剑，剑力入骨，神魂皆失，周身就像有无数毒虫跳动般的痛苦，估计活不了了。仙君，你还有什么要求？尽管说吧。给我一个解脱！杀了我吧！一定还有办法的，仙君不会就这么死。对，仙君不会就这么死的，一定还有办法，一定还有办法的。回魂丹，回魂丹，回魂丹！师傅，仙君，把这个吃完就不会疼了。来，杀了我！快杀了我！杀了我！雨墨，师傅，师傅，杀了我！杀了我！快杀了我！师傅，师傅，杀了我！杀了我！有生之年看到小黑鱼化人，叫我一声师傅。这个愿望许的不划算吧？明明随时都可以实现啊！你疯了，雨墨！你干嘛？云淡，既然已经没有办法，我们改变不了结局，我舍不得让师傅这么痛苦。
可是如果仙君抱憾而终的话，你会痛苦一辈子的。我刚刚修炼成人形，以我的灵力，我无法救他。我有办法，哪怕只有1刻的时间，我也可以让你们相认。颜淡，是我是颜淡仙君，是我。于梦，快呀，快点！你是师父，师父，我已经修炼成人身了，但是我还是来迟了一步。我现在有名字了，我叫于墨。师父，你是九旗。不知，不知。为是死而无憾。仙君，师父，师父，师父，仙君，师父，师父。师父，我会如您所愿，好好的活下去。就让我这片龙里永远陪着你。仙君。君生上古，祭天立极，而今为万世开太平。上神天极子虚赵圣帝君，越级赤夷湾云帝君，元始长生大帝，冀都星君桓清及北冥仙君，陨没魔族贼子之手，吾痛心疾首，涕泪连连。追封冀都星君与北冥仙君，享上神哀荣。赐葬于神官陵之中，与圣灵先烈共存。此忠此诚，永世继承，不忘而报。为帝英灵，来新来阁。幼时，我初到仙界，因心中苦闷，至中还境，
又与故土大相庭径，身上生了很多怪疾，通体龙鳞脱落。在命悬一线之时，是师父用他的法器玉骨杵将其击碎，使我龙鳞恢复，得以保存真身。贤君这些年法器丢失，经常有上神在暗中讥笑他，嘲笑他庸碌无能。原来是这样。他是希望我能好好的活下去。我看见凡间的细折子上面写过，若有好人冤死，凡间便会下一场大雨，来冲刷世间的冤情。同时，亲眷的人也会因此得到安慰。可是，这天界有神仙宫宇，有法器灵丹，有万千美景，却从未下过一场雨。天界没有雨雪雷电，亦没有喜怒哀乐。这里看上去很神圣，很庄严，实则非常呆板，并且冷漠。我的师父也只受上神虚名和一口棺木而已。往后的日子，这玄心崖也定会易主，而且世人就会像忘记酒旗一般，忘却了我的师父。他做了一切，终究是白白牺牲。不会的，只要我们还活着，就不会忘记他。西风眠，弦歌断，流云不知斜阳倦。高楼不解流水愁，缘生灭，韶华却，几时休？斜阳照亮世间，只因世间是他所爱，哪怕不被任何人了解，亦无怨无悔。于墨，今日便让这玄心崖为仙君下一场雨吧。仙君，您放心吧，我会替你好好照顾于墨的。师父，我知道你一定听得到。师父，我长大了，我会强大起来，再也不会让所爱之人离我而去。来，我的肩膀借你。我出生时便听说，四叶菡萏可以带来祥瑞。可是我活得平平淡淡，常被嘲笑丢了四叶菡萏一族的颜面。直到我遇到了你，我才发现一切都那么的与众不同。如若祥瑞之说都是真的，我愿意把所有的祥瑞全数转送于你，只要你平安归来，千万不要像仙君那样。
这是我的腰牌。好，这是我的。你干嘛呀？仙君刚刚下葬，应元君又不知所踪，我有一堆事情要忙，你把我带到这里干什么？你这几日无精打采的，再不出来晃晃，这脑子都要闷傻了。我这一番苦心都还不是为了你，出来看看热闹，总比待在屋里强吧？真是来了好多人啊！是啊，好久都没这么热闹过了。这么多打扮的花枝招展的仙娥，难道今日有什么大戏吗？这帝尊为了庆贺大战得胜，此次瑶池盛宴操办得格外隆重，更是广邀3界众仙，许多在凡界修行的仙族都受邀前来。你不是平日里总觉得天界无趣吗？指不定今日一见钟情，喜而忘忧，加上我的迷人法则，再凭你这张小脸蛋，轻轻松松就能断送我的小命。天条守戒就是情戒。唉，这不能生情成婚的是9重天上的天仙上神，这些仙族都是地仙，不受天条管辖。你以为这些仙娥打扮的花枝招展的来干嘛？那一个个的一门心思想重获自由呢。今天这么热闹，如果应元君在就好了。他之前答应过我会来看我的演出，也不知道那天会不会来。瑶池盛宴乃是天界盛事，应元君从未缺席，到时候他一定会结束云游，重回天界的。既然是帝君要检阅，你更应该打起精神好好排练啊！东海龙王到。龙尊殿下，远道而来，还备这些厚礼，足见龙族富强。帝尊已经为您备好了歇息的暖殿，请随我来。带了这么多厚礼啊！这有来有往的算什么？我可听说啊，此次前来赴宴的宾客帝尊都备下了厚礼，这藏宝阁囤的是满满当当。待欢宴结束后，便将赏赐的宝物随天河运下，分发至各个地仙府中。藏宝阁，那可是个荒僻无人、把手稀松的好地方。你想干嘛？哦，你是说盛宴结束之后，帝尊行赏之时，我们借此机会偷偷的溜进藏宝阁，把那个小仙龟藏在给龙王的赏赐当中，一同带到凡间。正是，真是天助我也！差点忘了，给你的邀请函，记得来看我们演出啊！我给你挑了个好位置，要在演出前在后台给我们加油助威啊！放心吧，严旦，我一定来。午时开席。是啊，天界的正宴都是正午开宴，入夜方歇，怎么啦？你别跟我说你来不了啊！是，其实……哎，为了这个邀请函，我可是花了重金给你打造了黑鱼精的假身份。你放心吧，到时候盛宴上鱼龙混杂的，没有人会怀疑你的身份的。是，其实我……其什么实？你又不是蝙蝠族的，难道还怕光不成？反正如果你不来的话，我们就不演出。我必来。到时候有惊喜啊！哎，是不是说田螺姑娘也会来？她要是来的话，那才好呢。不过她给了我很多启发，我在结尾处做了一些修改。严旦，还排不排了？3天后就要演出了，那么多话，能不能多亏感言时再说？哦，来了，记得。哦。我先力不稳，救严旦时更是虚耗了许多。如若日夜不休的加紧修炼，不知能否在盛宴当天白日化人成功，只能勉力一试了。
连排了3夜，还有4个时辰就演出了，这上百个灯笼，一个一个点，不得点到天亮啊！那怎么办呀？如果现在不点的话，更来不及了。严旦，你学了那么多法术，就不能一口气把这些全点了吗？我又不是应元君，我没有那么厉害。再说了，我是汉旦，我是属水的，火系法术我一点都不懂。严旦，你修为长了那么多，你试试嘛。那好吧，那我试一试吧。别着急，别着急啊，我再试一下。怎么回事呢？哇！好棒！好棒！哇！我点的，我厉害吧？厉害厉害！好险，多谢你了。方才我可都看到了，还是严旦仙法高强。一般一般了，我们继续啊。好。修罗族以人骨为柴，以鲜肉为食，无不屠戮。若这光明非得由修罗族践踏我们的尊严和性命才能获取，那我宁愿亲手将它熄灭，在这黑暗中战斗至最后一刻。上古1358年，世间仅存的5位上神与上仙还清，射灭了象征修罗族统治的万古灯。创世之战由此掀开，龙族、九旗族、血鹰族、四叶汉旦族等数百仙族纷纷响应号召，加入战局。漫长的战役，漫长的牺牲，漫长的黑暗，只为证明尊严更甚于生命。应元君还是没有回来，估计你把我的事情给忘记了。怎么连云墨都没有来呢？你怎么才来？之夏，应元君肯定还在凡界散心呢，云墨或许被什么事给绊住了吧？你就不要太担心了。现在演到第2幕了，我马上也该上场了，你赶紧去准备准备啊！知道了。
冥仙君，嫉妒星君。战争结束了，我竟然感觉不到结束的喜悦。134个先祖因此战而灭族，这是第135个。此族竟然有幸存，这是4叶汉丹，花开之时祥瑞现世，正宜养在瑶池之中。你这妹妹真会来事儿啊！先是严旦，以《创世英雄传》一系，感谢诸神众仙的创世之功，愿3界再无战事，永志不忘以示先烈。欢颜如练，悲苦如己，浓者必哭，淡者履身。看来应元君为你起的这个名字很合适你啊。4叶汉旦，有女如此，看来你可以再一次光耀门楣了。严旦愚钝，幸而得到应元帝君的相助，才有了今天这场戏。愿不负帝君苦心，更愿3界再无战事，永记英雄。你看，此戏众仙家因你而欢颜，皆是因你之巧思啊！看来如一展欢颜。唉，看来帝尊是没有看懂这出戏。创世之战是何等艰难！此戏看似充满希望，实则是对战中牺牲者的叹惋与悲悯。方才殒命的北冥仙君在戏末出场，就是想牵引出在座各位仙家们的哀思。没有想到众仙家只有笑，没有泪。上古100余仙族就此灭族，众位仙家是何等心肠，还能流露欢颜？火德，你喝醉了。今日是瑶池盛宴，你赶紧回你的仙府去吧，何必在此失态扫兴？魔界之战死伤惨重，堪比往日创世之战。4大帝君战死有3，基督星君、北冥仙君死于战争，这不是一宫一殿之悲，这是3界丧事。火德元帅，您喝多了，别再说了。你身为3界之君，不去神官林，
钦持丧仪，祝祷守关，居然在这里居功自傲，欢庆圣果。天界兵将怎不心寒？此举怎能服众？老元帅，居功自傲的是你还是我？火德元帅，帝尊平日敬你重礼，只因3界之中你的仙灵最长，帝尊之容忍却令你愈加狂妄，这是犯上不敬之罪。来呀，我犯了天条啊！你是不是要立刻把我抓到天刑台上受刑啊？来呀！帝尊息怒。火德元帅，作为援军，支援除魔之战，想必战场辛劳过甚。即便如此，也不必勉强自个儿来辞。龙尊所言甚是，我天界并非没有修身养性之所，北冥仙君的故所玄心崖便是一处圣地。老元帅，从今日起便卸去你的兵权，到玄心崖颐养天年，也好寄托你的哀思和幽怨。你如此之下，本帅又何苦再为你带兵操练？与其日后独自在神关林里心寒，不如趁早去玄心崖里头养鱼浇花儿。放肆！帝尊，帝尊息怒。先是颜旦有一言，或许可以解帝尊之怒。讲。昔日，应渊帝君曾经看过此戏，他曾言，他所做的一切，并非是因为功勋和美名，他只希望未经战争波及之人可以永享安乐。是以颜旦认为，无论是帝尊，还是火德元帅，你们的见解都无误，珍惜盛世，便是今年英雄。起来回话。帝尊，您与帝君相识万年，想必最了解帝君的苦心。我想您是不会怪罪于火德元帅的，对吗？这是自然。先是颜旦，兰心蕙质，匠心独具，此戏理应夺魁。吾曾说，如在瑶池盛宴表演夺魁者，吾可以满足他一个心愿。颜旦，你有何心愿？说出来吧。多谢帝尊。四叶憨旦一族，如今只剩下我和姐姐芷溪。姐姐芷溪身为妙法阁的副掌事，如今已经通过仙阶考核，待下凡历难后，便可以升仙阶。颜旦想替姐姐下凡历难，游凡间，经世事，写出更好的戏本。芷溪是500年前被魔界所伤的那个女孩吗？双生莲冠有一强一弱之说。这颜旦如此机灵，先是被应渊君收回宫中，帮助降服通敌奸佞，现在又得到了帝尊的赞赏，孰强孰弱还不清楚吗？恭喜呀，升仙阶指日可待。只是这样一来，日后你行走在9重天之上，众仙看到你额上的仙殿，也只会想到今日颜旦的出挑吧。无允了，你姐妹2人商量好时日，来日禀明天法处，便可替她下界历难了。多谢帝尊。帝尊，颜旦还有一个不情之请。哦。颜旦与应渊帝君主仆一场。昔日魔界奸佞攻上天庭时，多亏帝君所救，
我才苟活于此。而此物，就是当时帝君所救时留下来的。如今旧物未还，帝君未归，颜旦无颜离去。愿帝尊开恩，待颜旦向救主叩恩，再行下凡。你倒是个忠仆啊！只是三大帝君心丧，只有冀都星君殒命。应渊帝君心情沉重，他已下凡去游历，我也不知他何时可以放下自责，回归天庭。那帝尊可知应渊帝君现在伤势如何？他的伤势无碍。这样吧，等到应渊帝君回到天界，吾会告知于你，准你主仆二人话别，你再行下界。谢帝尊厚恩。姐姐，我刚才表现是不是特别厉害？你听到了吗？帝尊说了，你不用下凡了，我替你去就可以了。为了这出戏，我可是不眠不休的排了好几天呢。你都不夸夸我吗？你若想出风头，何必顶着帮我的名义？哎，你怎么了？不是你说的吗？你不想下凡历练？我不耐下凡的繁琐，是我不想，而不是我不能。你今日所为，是想告诉天界我的无能吗？还是你觉得我注定是双生莲中的弱者？那为何不干脆一些，在众仙面前比个高下？他昔日能击破我的仙法，几招收服浅云宫掌事，要打赢你，太轻松了。只惜啊，以你的仙力，颜旦恐怕不屑出手与你过招呢。你不要胡说八道！姐姐，我是不是做错什么事情了？或者我说的什么话让你伤心了？你告诉我好不好？哪怕你打我几下都行。我做的这一切真的只是想让你开心。你不是我，怎么会明白我的心事？你以为你这样做我会高兴？你以为你不还手，我就会沾沾自喜地赢了你？可你这样做只会让我更难堪。姐姐，不是你说的吗？我们姐妹之间要互相保护。我不知道我做错了什么，是不是我做的不对？那我做错什么？你告诉我。颜旦，往日你仗着帝君的宽和，任性妄为，如今你还借着帝君的话在盛宴上惺惺作态。马屁拍得好是你的本事，但你别忘了自己的身份，在盛宴之上喧哗吵闹，是失礼不敬之罪。我要去莲池旁赏花散步，你是要继续留下来与你妹妹拉扯不休，让人看笑话，还是清静一二？自个儿选吧。姐姐，你别跟他走。